文明礼仪顺口溜。顺口溜一，学习争先虽重要，文明礼貌也要好。学校规定要遵守，见到老师有礼貌，同学之间相有爱，友谊小手牵得牢。爱护公务放心上，树立新风我做到。顺口溜二，讲文明懂礼貌，从我做起最重要。尊老师，敬家长，同学之间要友好，不打架，不骂人，有了争执不要吵。遵纪律，守秩序，各项守则要记牢。爱树木，护花草，时时刻刻要环保。要爱幼，要尊老，残弱病孕需帮忙。有外宾，有客人，见到客人要问好。要出行乘公交，礼貌让座要做到。讲卫生保健康，早早起床早睡觉。勤洗手勤换衣，预防疾病身体好。五千年文明史，细细品味细细嚼。好传统要继承，发扬光大育新苗。